大家好，我是老船长。台北股市啊，今天受到昨天美国股市的影响啊，当然啦，台北股市啊今天上涨是应该的啊，但是你要听好啊，因为你根本就不快乐。老船长，你怎么知道？你是我肚子里的肥？开什么玩笑？我长得像蛔虫啊，乱七八糟啊！你要知道，不是涨一天，它就可以改变趋势的啊。所以，首先我们知道台北股市连续跌了这几天，各位看清楚啊，这是我们的王冠 AI 系统，有没有？1、2、3、4，对不对啊？那跌了4天今天叫做跌升反弹，很正常吧？跌升跌了4天，对不对？跌升反弹，对吧？那我们来看看趋势有没有改变？没有，请导播照最近，还是王冠黑，对不对？我说过这条黄金线很重要，它必须要怎么样？王冠黑没关系，它要越过这条黄金线，那么它就有可能再度翻成王冠红。好，像这一次的王冠红持续的时间就怎么样？很短。我们看之前有没有？我是没有把整个图秀出来啊，前面延的时间很长。那这一段有没有短线空方市场的时间？大概走了1个月的时间啊。我再一次跟你说宪法没有规定明天台北股市不能够涨个500、800点，没有规定嘛，对不对？他有本事明天大涨嘛？哇，越过可能翻王冠红啊。那我也很高兴啊，毕竟我们投顾老师吃这行饭的嘛，一直跌，大家怎么赚钱？对不对？所以你们不要以为我现在跟你说，短线今天只是反弹，还在空方架构你们就认为我是看空的，不是，我是用科学的角度。AI 智能系统来告诉你，现在你不要高兴得太早，懂吗？那我们不是做指数的我们做的是股票。那为什么每一天要在这个地方跟大家报告大盘的趋势呢？因为很简单嘛，如果是在短多的架构，做多事半功倍。那如果是在短空的架构，你要做多，不容易赚钱哦，很可能是4倍，搞不好连公半都没有老船长，你这样子一讲我们的脑袋就清楚很多了。所以，首先你必须要有一个操盘系统，放在你的操盘的桌子上面。很多散户不是，他盘中就把电视打开来看财经台。看那些大老师跟主持人连线，有没有有的时候呢，我捧一下你，然后你也捧一下我，那一听很恶心呢，很假。明明这个老师昨天连线讲的东西就是胡说八道，错得一塌糊涂。今天可能私底下电话先讲等一下昨天的事情不要讲买要讲卖讲闹亏，对不对？他们私底下都有交情，因为连线都连，有的甚至连好几年了嘛，对不对？有的就叫主播主播我是不是之前要怎样？然后主播还要配合这些老师，你看恶不恶心对不对？然后我们一听他讲这讲什么？讲马后炮，讲什么？昨天的保一总队还有雷老虎各位记不记得？今天节目先讲这个。昨天保一总队开猪头山杀下来收阿呆股，然后呢，今天怎么样？又开小高，再继续跌。可是昨天的10点之前，保一是大涨的，那时候连线的时候都在讲军工好就收盘全部都套死，收在平盘，全部人都追这边呢。对，老船长追哪里？追这里都追这里嘛，没有错吧？都追猪头山吗？最后你们都要杀阿呆股，我觉得一个分析师你要有一个最起码的职业道德。对，这公司它没什么赚钱或是亏损公司，你要
在节目上跟投资人报告的很清楚。你说啊，这个宝一啊，我们就讲啊，赚0.48，上半年只有赚0.48，雷老虎呢赚鸭蛋，赚鸭蛋你听得懂哦，1毛都没有赚。可是你看这些老师在连线的时候，都在讲军工好、军工妙、军工呱呱叫，他不会跟你讲雷老虎1毛钱都没有赚了，他讲题材啊。那跌下来的时候是谁死？你死啊！这一支就是最铁证的，叫做什么？叫做北极星药业啊！上半年赚鸭蛋，有没有？股价还高达80几块，然后呢，看到没有，多舒服啊！输的有没有很狂野？当初多少投顾老师在推崇，在招收会员用北极星药业啊，公司赚鸭蛋了，股价炒到几百块，绝对我老船长绝对不会参与这种肮脏的事情啊，我不会为了要收会员，然后去怎么样吹捧北极星药业，一家没有赚半毛钱的公司啊。这边一堆投顾老师嘛，叫会员买在最高点，到现在怎么办？那会期到啦，滚啦，关我屁事啊！会费已经收到我口袋啦，那你说那些会员是不是就猪脑袋？是不是？那怎么办呢？老船长，我们就是都不会，才参加投顾找老师啊。所以我为什么一直从去年5月1号就讲到现在？你自己要有一套操盘系统，这个是很基本的事情。好比说你家里面装的是这个东西，叫做什么？叫做轰天雷啊！这个叫做轰天雷，听得懂吧？轰天雷是报价系统，你打开来看任何一档股票，它告诉你现在价钱多少，然后呢，你呢把它按这个东西啊，叫做台积电的 K 线图，到底是买还是不能买？你知不知道？你不知道嘛？那你装这种报价系统也要钱，你干嘛装这种东西呢？对不对？不如装怎么样？可以告诉你决策你懂不懂？可以买，不可以买；可以买，不可以买。这个中间要花多少时间决策，你知道吗？我给你看一下，花多少时间？花1秒钟，1秒。你不要在那边猜啊，这股票好像跌多了可以买，你买买看啊，你买啊，好，这个跌多了可以买啊，你买嘛，从这边一直跌，你可以买啊，再跌啊，可以买啊，再往下跌啊，对不对？你就沿路就一直买，我看你多少钱呢？这王冠黑不知道黑到什么时候去了，你就根本就不会去买这种股票，这种你根本都不会参与，这参与一整年都是在浪费时间，给了急。所以你不要告诉我说 AI 系统的操盘系统是没有用的。你知道有很多的人，我一直给你看这张图卡，很多人就坚持要在这一边，我也搞不懂为什么。哪天钱输光了再去工作1、2、3、4、5、6年都瞪矮，他就很奇怪，来这边就是顶尖操盘手，我管你懂不懂股票，会不会股票，你是不是住在玉山山顶，都没有关系啊，对不对？你只要安装好以后。天王老子可以骗你哦！这只股票好，赶快买，对不对？伟创160跌到150，赶快买啊 ！AI 啊，150跌到140，赶快买啊！130、120、110、100，昨天都破了，再买啊！那我给你看伟创，对不对？3231啊，我们今天也是一只一只来，我的侧标从上个礼拜五起来这边今天是礼拜2了。继续沿用，对不对？我们看一下伟创，专员帮我剪一下指挥棒，好，谢谢。各位看到没有？你再买嘛？还买不买？每天把它当神在拜啊，绝对不能够放弃呀！160，现在100。现在102，你买100，假设啦，你今天参加投顾老师，他带你买150几的，买160的，跌到100块，你知道已经跌了几10%了吗？为什么不设停损？光这一件事情，你就可以打电话去金管会检举他，
金管会3声5令，要求投顾老师，你必须带会员买股票要颜色停损。那停损当然个人的意思，有人设10%，有人设20%，好不好？最多20%，好不好？那请问160跌到102，30%了，都超过了，还叫你抱着？你有没有参加这种投顾老师？那我就不明白，你们是被下降头了吗？不然你可以问他，为什么不设停损呢？对不对？乖，对不对？2月30号就解套了。其实他在拖什么？拖会费，等到你的会期到了，你就可以滚了，你懂吗？所以我为什么在上个礼拜五啊，这侧标都没有变，我一直跟你说 ，AI 要加速赶底。上个礼拜五，全国只有我一个人直接告诉你要加速赶底啊，因为我算是非常资深的投顾分析师啊。AI 很好，我也认同，未来营收会大爆发，那我都认同。但是你要记得一件事情，现在呢是你输了30-40%，不是你的老师。这样子你的脑袋很清楚了吧？那 AI 什么时候能买？一样，下半段节目我昨天讲过，我再讲一次我怕你怎么样？昨天没看到我节目，或是你昨天不相信我，你今天是不是更相信我？当你越来越相信我的时候，就是你要走向归零高之路的时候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对了，你就完了。导播，股海茫茫，茫茫股海，您需要一位顶尖领航者，股海老船长。我们拥有阵容最强的 IR 团队，提供您上市上柜第一手讯息。我们拥有日夜盘最先进王冠 AI 智慧系统，方向清楚，掌握致富关键。固德投顾老船长是您股海中的一盏明灯。固德投顾咨询电话：0800-555-808，0800-555-808。您的理财专家固德投顾，我们拥有一流证券、期货分析师阵容，多空双向操作，为您累积财富。金融市场诡谲多变，您需要更全瞻、更专业的团队，带领您避开风险，再创财富巅峰。固德投顾洽询电话：0800-555-808，0800-555-808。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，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。好，那么我另外的侧标这边就有写，好。既然是在加速赶底的过程，当然不可能说AI 这么多的股票都叫 AI 嘛，有的来蹭一下的有的莫名其妙就说它是 AI 的，那都不要算。我在节目中就讲主要的这些股票 AI 的，对不对？那你也听到我讲了，上个礼拜五叫加速赶底。那我就想问各位一个很简单的问题：你们在股市都混了这么久一个类股它在加速赶底。请问你可以去买它吗？这个问题其实问你们太超过，应该问小朋友吧。好，一个石头从山上滚下来，你要用手去把它撑住挡住吗？还是等它怎么样滚落底之后，对不对？你才能够站在它前面嘛？否则你就被它碾过嘛。你用手去撑就手断掉嘛。老船长，这个比喻很好，我们就了解了，那就对了嘛。可是很奇怪，每天都有人去追猪头山、杀阿呆股。那我这边是写假的吗？来，2376代表作，这一支叫什么？叫技嘉。昨天打到快跌停板，昨天早上一开盘，一堆人进去，收盘叫救护车。为什么？一堆人追阿呆股，追在猪头山，尾盘杀在阿呆股。你我没杀老船长，没有杀没关系啊。昨天是收阿呆股没有错啊。开怎么样？平高收，差不多跌停了。
那今天呢？这些人一定又不是我的观众了，对不对？哦，老船长有警告哦，说 AI 类股现在在加速赶底那应该小朋友都知道不能做多，对不对？山上大石头滚下来，手去撑，站在前面去挡都要被压死，是不是？好，不理他。但是很多人不相信我，或是没看到我的节目啊。那最糟糕是看了我的节目还不相信我的人，对不对？什么嘛，技嘉人家昨天打跌停跌够了，对不对？今天进去抢个反弹就走人，是不是？赚个买菜钱也好啊。嘣细，哈哈，继续跌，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你看到了没有？投信买了一大堆，投信是从这边开始砍，没有用啦。对不对？都是买在猪头山在杀阿呆股了，所以我都不赞成人家怎么样。人家来问我要不要买投信的基金，我说不要。我说操盘人才几岁啊？30几岁小毛头啊，戴一个眼镜，可能读书读到怎么样？书呆子啊！哇，股票自己没买卖过一张啊，摇身一变从研究员、投信研究员就变操盘人啊，基金经理人呐。然后呢，你去看投信的绩效都是乱七八糟啊。这边都是投信买的，这里投信在这边拼命的买，然后怎么样？外资拼命的倒，然后呢，投信就输死了，然后开始反手也倒出来。那你不是追猪头山杀阿呆股吗？对不对？那这阿呆股有多深？讲真的，你问我怎么知道？但是我知道是什么？注意看啊，2376，第几天了？我已经跟你讲几天了。1、2、3、4、5、6天，6个交易日，超过1个星期了，不要再买技嘉了，它已经是王冠黑了，对不对？今天一大早又一堆人去追猪头山啦啊！再看广达，对，2382，来，有没有？也是开在平盘附近，收盘跌不多，又是套啊！今天又套了56000多张啊！广达，来我们看一下2382，都是已经讲了很多次了，好不好？每一只股票都一样。我警告你们，昨天说，广达翻黑咯。你昨天看我节目，我没这样讲，我就赔5亿8千万新台币每一个观众。我说啊，广达翻王冠黑了，要注意啊，要往下走了。今天继续跌。我再讲一次，阿呆股有多深，我不知道。讲一句不好听的话，关我什么事啊？我上个礼拜五的测标看清楚啊，全国只有我一个，没有什么模棱两可。以前有个老师很会丢笔，有没有？啊，明天这个盘站上多少就转强啊，没有站上就弱，那讲废话嘛。这种叫分析哦，这叫骗白痴啊！讲了半天等于没讲。没有模棱两可，就是4个字：加速赶。厉害哟！哦，老船长，你不要吓我，心脏不好。你听我的，你不会有今天呐。我是用王冠 AI 系统来告诉你的，对不对？我不是凭自己的感觉，也不会骗你说要把股票当神在拜，叫你一直抱着就对了。然后你卖掉，他笑你，看你就是怎么样，动摇了吧？你好好想一想，是你赔钱还是他赔钱了？你的钱已经被他骗了，第一次骗到他的口袋会费了，然后你在输的时候他还讲风凉话，你为什么不报呢？然后未来 AI 会不会涨上来？会啊，会啊。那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伟创从160跌到150，你设停损，你今天来买100块的，不是很舒服吗？然后还是你要从160一直报到100块？所以你的老师在骗你，你知道吗？很可恶居然跌了快60块，昨天破100哦，不设停损啊！所以我才说你要去跟主管机关反映啊！你不要傻傻坐以待毙，因为你输掉钱，你叫他赔给你，他也不用赔啊。对啊，他干嘛要赔你啊？如果投顾老师要赔会员钱的话，台湾没有投顾老师啊。你听得懂哈？还有什么股票？我知道你心里在想，我们就一株一株来。现在还没进广告嘛？已经进过了，都忘记。8210来，这一支叫什么？秦城，昨天关门放狗。来看一下8210，
现在都没人讲了，之前都来骗了，有没有？它跟广达一样，第二根呢，啊，有多深？我再讲一次，我不知道。啊，像技嘉就比较深，2376，有没有？跌幅啦，啊，那伟创呢？3231，再给你看一下，啊，好不好笑？它的难兄难弟叫英业达2356，今天继续跌，继续跌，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？哦，老船长真的很准，来，你来，早上开在平盘上，今天绝对要打脸股海老船长了，跌这么多，总要反弹了吧？先买再说，待会拉3-5%我就出掉。是，你知道这个？你们要搞清楚一件事情，这上面套了多少亡魂，你知道哈？你知道这件事情哈？一定要有一个很大的利多趋势才能够拉上去嘛，一样的道理嘛，是不是？这全部都亡魂呐！做股票我教你们，这个叫阳面，太阳的阳，这个叫阴面。现在伟创还在阴面，你听得懂吗？不是用激将法，不要怕，你怕什么？你卖什么东西啊？到涨上去你就不要后悔，讲这种话最可恶了。没有操作纪律啊！我再讲一次，他怕你退费啊！你听得懂哈？好，那还有什么股票？我刚刚讲了半天，还有建准2421，好，继续哈，各位，今天继续跌，舒服吧？2421，好，看到没有？舒服哈。然后呢，早上开比较高嘛，建准开比较高，赶快买了哦，收盘来骂老船长。是啊，还有呢，看旗宏3017啊，我说它不如谁？我说它不如3324，为什么？3324看到没有？人家双红是最强的，双红哪里买？这里王冠刚刚红买，对不对？你买在这套牢，是因为你没有装我的系统。你有装我的系统，你要做双红，请问你是买这里还是买这里？啊，除非你是猪脑袋嘛，或者你看不见嘛。你要做双红，当然买这里王冠刚刚红，我讲过多少次了，对不对？那有了涨幅，你自己要去追，虽然还是王冠红，对不对？但是它的趋势有可能会破怎么样？王冠红。我在节目上教了1年好几个月了，小朋友都听懂了。我刚刚讲了这么多的 AI 的股票，今天全都是下跌的。底部阿呆股有多深？你把它记住，不是我老船长说了算啊，要他说了算。就是当他开始要往上走的时候，接近黄金线的时候，不一定要翻王冠红哦，接近黄金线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我觉得不错，整个市都 OK 的，财报都出来了，我就会带会员全压，到时候我就打电话通知你，你听得懂吗？所以我昨天有没有给你看这一张？有没有？有没有？你自己想，我说你要抓住下一个 AI 黑马标股来报仇，不一定是伟创，你在伟创跌的交，到时候哪一只股票最好先越过黄金线，虽然还是王冠黑，但是因为我是分析师，我可以带我的会员偷吃步啊，我不用等你王冠第一红，只要它越过黄金线，我看整个市来，我们可以买在相对的阿呆股的点。不是凭我老船长感觉啊，你老师不是叫你加码摊平越摊越平细，现在还在继续跌啊，技嘉还在跌啊，你有多少钱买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必须要有一个王冠 AI 系统来操盘，放在你的桌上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你跟我一起看着这样的操盘系统，然后我会打电话通知你，我不会骗你，你自己眼睛看得到，我怎么骗你？请教一下。老船长，这个还连黄金线都没有站上，你就可以质疑我，我完全没有办法骗你，你懂吗？赶快打电话进来，我希望明天你的桌上就是操盘系统，不要再听连线那些怎么样看图说故事鬼扯淡。5、4、3，明天早上你的桌上就要有这一套哦，现在开始拨打安装。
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